有点艺术体操的艺术体操非常流畅，有点现代舞的感觉，因为现代舞它难度的动作上面还加了一些柔美。 Yes， 我们为什么选择这个动作？讲的大局观一点哦，起迎，对，非常大，说的小一点，别的太难了。然后 OK， 勾股地你知不知道？知道，勾三股四，玄武。跟这个没关系，我们可能做不了别人那么漂亮，对，我们要做的跟别人一样流畅。好吧，今天的目标，别人网友都在那里说，我们做这种动作，你相当于曾毅的那个角色。凤凰传奇曾毅。其实我不是这么觉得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俩更像筷子兄弟，一双筷子，一双筷子，缺一不可，相辅相成。两只筷子，他走了一只，还能夹东西吗？夹不住。所以我们俩是筷子兄弟。筷子兄弟。总是向你索取，从不曾说谢谢你，直到戴手套干嘛？不是你这样真的很容易误导到大家。我是怕滑，不是因为他脚臭。你他，你抓我脚呀！哎，有点感觉了，有感觉了，有点感觉了。哎，哪有感觉了？感觉飘飘。走，齐不对，有感觉，你再扯我一下。太难了，懂了，好，参透了。哎，可以，然后耶。哎呀呀！为什么这么滑呢？老是滑下去，皮肤怎么什么时候变这么光滑啊？我最近都在用 You Like 呀，这个脱毛有3甲报告背书，而且还是蓝宝石冰点科技，使用的时候不会有刺痛感，更能坚持使用。你看我脱的干不干净？所以说家里以后再也不会出现像死腿毛那种东西了。对。主要的力量是在你的身上，然后我跨步在我下去一半的时候你再起来，你不要在我回来的时候刚准备下去你就站起来了。如果这个时候你站起来的话，我下去就很容易倒的。不要这样斜着，是这样。不要！